好，今天我来帮助大家来免费获得这艘在开局4个小时内就可以拿到的游戏最强飞船。它的前置要求很低，一就是跟着主线走完沃尔特的个人剧情，二就是最好有一定的说服加成或者是 SL 的耐心。这里莫青十分推荐大家在获得这艘飞船后再去做四大势力的主线支线任务，会增加很多的游戏体验。在走完沃尔特的剧情后，我们回到陋室和沃尔特对话亭，沃尔夫有一个任务要招领，跟着任务指引来到空间站和站着的 NPC 对话。注意了，这里是该任务最重要的分支选项，在选择预算时一定要选择高预算，也就是这个女 NPC 反馈的这啊，很多小伙伴做这个任务的时候都站在沃尔特的角度上去思考，然后设计了一艘合理的飞船，最后到发现到手的是 B 子啊！我要我说大家就是太善良了啊！沃尔特是谁呀？有全宇宙数一数二的大资本家，他旗下的这个斯特劳德沃尔特可是这个全宇宙最大的飞船制造商之一啊！跟他对话可以得知啊，他去送你干这件事情的唯一原因就是因为他太忙了，所以说没空管这种实验性质的小投资。如果说我们想要给他省钱，简直就和这个担心马斯克会不会破产一同操心，所以抱着劫富济增加社会的财富流动性的想法，我们必须选择高预算。荒唐号，荒唐号要的就是一个不合理，对我们玩家而言才是合理。回到正题，选择高预算后，我们接下来过一个6格的说服，建议没有说服技能点的玩家在之前选存一个 F 的快速存档，或者是磕这个增加说服的补给品。我们做到门前的任务板，这里我十分推荐把战斗和运输的任务都做了。第一是因为这两种任务的难度和长度都很低，第二是因为这游戏最好的设计就是水桶船啊！相信飞船里塞满了资源没地方放的痛苦是热搜玩家在后期都体验过的。在做完两个货运任务后，解决完团队矛盾，然后再回到陋室和沃尔特报道即可完成任务。这里解决团队矛盾两种方式我都试过了，最后对这个飞船是没有影响的。选第一个说是会砍配置，实则没有，进了可选的和任务和设计师们谈话那个任务也对最后结果没有影响，所以如果只是为了飞船速通，而这任务10分钟之内可以做完。现在这么说，这里其实还是很推荐大家去完整的体验一下这个任务的。这任务其实暗示了很多毕设自己对于游戏开发内项目管理的一些迷思。最后关于领取飞船，实则我们并不是要回到空间站，直接跟瑞尼太空港工作人员对话，然后从仓库里面找到这艘飞船设为主飞船就可以拿到了。这艘荒唐号飞船有两个需要注意的点，一它没有自带第三个武器，所以说需要自己加装。第二 C 级舰船需要4级飞船驾驶技能才能使用，所以建议新手玩家优先点飞船驾驶。